画面中呢是灌流风扇马达，我们也看到这个在固定的时候，它的上固定片就已经把橡皮压歪了，所以马达可能会呈现不平衡的角度，然后在转的时候就会抖动。那我们拆开之后呢，发现轴心的部分有点发黑，润滑油往外跑，在背后这个轴承就已经变黄了，油已经往外跑了，表示有点磨损。有时候冷气有异音的时候是来自于这边的摩擦，或者是说风扇内部左侧橡皮润滑油缺失的摩擦，或者是它的这种金属的，像轮胎在校正定位的平衡片掉落的都有可能，或者是自己在清洗冷气的时候弄断，这些叶片都有可能造成不平衡，产生异音跟抖动。那我们刚刚拆下来的时候，发现这个马达有磨损，不过声音还好，虽然它油外漏，但是有细细的声音，还可以再使用状况。那这个我们一般都不会上润滑油，因为它摩擦系数不同，大家只是说记录一下，对，记录一下，说明一下。